再来，我们要使用 SS port，电脑输入 A 到 Z，由8051接收，再转换成大写到小写，然后发送到 SS port 显示出来。然后我们已经执行了这个程式，然后我们也打开 SS port 之后，是我们打大写的 A，发送资料过去会是小 A。我们来及时发送试试看，大写的 Q，大写 W，大写 E，可以看到会都转为小写。啊，如果是其他的符号的话，它会按照它的 ASCII code 去做转换。好。